風台要來，其實啦，即陣大家攏在咧做準備咯，特別是中央災害應變中心，即陣嘛當在咧嚴格監測花蓮萬里溪崩山湖的即個水位變化，估計由暗到明仔早起，這雨水量會上濟。透過萬里溪崩山湖空氣的影片監測，崩山湖一路口小可強落去侵蝕，不過目前傳出來甲流入去是差不多，呈現穩定一流的狀態。應用紅河風台海上警報發布，中央災害應變中心早時開會，特別模擬崩山湖風災評估策略。可能是今天入夜一直到明天清晨以後，這樣的雨量會最大。我們會看那個降雨量是不是在那個集水區的部分累積雨量預估如果是在200以上，我們才有可能考慮發紅黃。氣象署指出，輕度風台紅河佇高南偏東南邊的海面繼續向西北西行，過去3點鐘小可變強，暴風圈擴大，按上拜五經過巴士海峽，拜六掃過台灣西南邊的海口，是風台相對上接近台灣的時間。因為外圍環流的影響，拜五開始東部、東南部地區也有恆春半島都會開始落雨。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時候，台風相對是最接近我們的時候，包含花東、恆春半島要注意局部大雨或豪雨。但是如果這台風移動速度相對比較偏快，帶來南風比較明顯，如明天的中部以北地區的午後雷陣雨的範圍可能會相對比現在預估的稍微的廣一點。氣象專家指出，這個紅河風台要予國際號名進前，氣象署就發布警報，這是較特別的所在。過去包含2016年10月的愛莉風台，還有2020年8月的米克拉風台，都是要予號名就先發布警報。颱風的名稱的這個命名啊，主要是我們西北太平洋區域的中心啊，那就是日本氣象廳啊，熱帶性低壓已經達到颱風的這個強度啊，同時呢也非常靠近台灣了通常在這兩個情形之下氣象署它就會先發布颱風的一個生成。專家也提醒，醫報資料顯示，接近換日線附近可能還有熱帶系統的發展，有機會變作風台。初步評估對台灣較無影響。不過7月到10月是西北太平洋風台出現的大季，所以來要是要繼續關注相關的信息。記者綜合報道。